4、5年前去出外景或者是比赛的时候，跟我一间的室友丰田，我跟他都睡同一间，他就跟我讲说，跟我睡同一间都会很担心我晚上的安危。他说他会看着我，怕我不呼吸就过去了这样子，然后一整个晚上因为这样睡不好。那个时候才知道，开始对这个呼吸中止症越来越严重。大概是在这1-2年感受到，因为呼吸中止症带来的其他的一些症状，才开始正视它。医生是跟我讲说，睡眠呼吸中止症当然会带来有3高的问题。那我本身就已经有3高的问题，当然除了体重之外，那医生是跟我讲说，你如果不先矫正好你的睡眠呼吸中止症，那你想要把血压完全正常的降下去，几乎是不可能的。所以必须要先改善我的呼吸中止症。我老婆因为她反正就把我打呼的声音当成是飞机引擎的声音这样子，对，我使用了这个正压呼吸器之后，反而她跟我儿子有时候会不太习惯。我完全没有打呼声，他们反而会有点紧张。我第1天使用这个正压呼吸器，他就这样看我看了很久，一直看，他觉得奇怪，爸爸今天睡觉怎么不打呼了？使用这个正压呼吸器之后，我自己有受惠，当然家人更受惠，因为我儿子、我老婆，我们都是一起睡觉，让他们可以睡得更好，这也是一举数得啦。其实前面戴了2-3次之后就非常习惯，因为其实我觉得他那个面罩是非常符合整个脸上的这个人体工学的，我自己觉得戴起来是还蛮舒服的，而且当他在供氧的时候，我自己会觉得其实真的还蛮舒服的这样。这个外景它有这种吸便型，对，其实非常方便。2-3天啊，3-4天的这种必须要去出差或者是有这种小旅行的话，其实这种旅行用的这非常轻巧，非常轻便，任何时候都不要忽视自己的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就是最好每天都使用它。那个叫做AHI 值，就是在1个小时里面有几次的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基本上30次就算是严重，那时候测出来是80次，我自己看到那个数据我都吓死了。更恐怖的数据就是，当我在晚上睡觉的时候，血氧竟然掉到60，可能90以下要叫救护车了。所以那时候我一看到数据，我血氧竟然掉到60，我想说那我还活着也算是命大。你在睡觉的时候，你不知道会有对自己会有这么大的影响。戴了这个正压呼吸器之后，我真的觉得对我的人生啊，就完全改变，完全改善了，非常非常重要的事情。我也有很多朋友也都有类似的困扰，一直在分享给我的朋友、周遭的朋友们，这样子让自己过得更健康，这是很重要的事情，最重要的事情。佩戴之后每小时那个数据变成大概是5左右，5以下就是正常。那现在的话，跟佩戴的这个数据都是 AHI 值，1个小时大概就是5次左右呼吸中止，就是正常的一个数值。